我他妈怎么这么帅啊？2015年啊，10年前啊，10年前一个 man 能帅成这个逼啊。哎，这把老子小炮怎么了？一鱼试吃又怎么了？你别的不多说，我就这么跟你讲，就这张脸，你能认得出来这是谁吗？兄弟，打的是谁？至尊版的乌兹。而且这把我说句实话吧，这把我状态不好。为什么状态不好？第一把打完，这把等了2个小时才开。我这把打完，第一把打完，我们把他们赢了之后，这把等了2个多小时才开。我那个时候已经神志不清了，我都可以这么说。之前沙皇跟德拉斯的表现已经是得到了很大负面对对方的巴哈。我操！我这么帅？如果拖到、我看我有多帅，飞机，我他妈怎么这么帅啊？2015年啊，十年前一个 man 能帅成这个逼啊！不去当偶像练习生，跑来打职业，简直就是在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帅不帅？哇，这个宣传小短片再配合上他上一把的表现，小炮表现，最后一下真言，怎么样？听听解说在说什么？带一包尿不湿，多带几条裤子。那就双方赶紧再骂我。你觉得哪边在哪个阶段更强势一些呢？我这把怎么了？我就问问你。边的话，我个人感觉 Snake 这边还是在。我打至尊版的乌兹啊，兄弟。兰博跟辛斯拉是一个，包括狮子狗是一个20分钟左右中期的一个团战，非常给力的一点。但是小炮的话又不算是这种英雄，所以说他们等于说是一个3-2。然后 OMG 的话。这里的你看 OMG 这些人哪个不吓人，在当年那个时代哪个不吓人，偏中后期的一个突脸阵容，他们在前期的话作战能力非常的弱，包括刀妹小鱼人以及轮子妈在没有装备累积的时候，如果在10分钟或者15分钟左右开团，我个人感觉不是很好打。如果拖到后期的话，很有可能你看看可以依靠刀妹和轮子妈这里。对， OMG 是一个比较中后期的阵容，而 Snake 的话真的是3-2，这个不是开玩笑的，就是你这3-2说的，三个前期带节奏英雄，然后搭配一个后期的小炮。不是，我要是单D，我就回你一句，要不起。嗯，对三要不起，看来这一还是老规矩，做了一个监视分线的眼，然后看这样。你看，乌兹只能换线，你看到没有？换线呢？为什么换线呢？这个 ID 谁来都得换。我就把话给你摊这儿了，今天。对，我问你，这一个赛季，这个换线打的要换到底了，真的是换到底。但是我感觉他们在训练赛里面应该已经在尝试在对线了，因为这样换线你不是办法。如了，你不可能用一个单一的套路去打败所有的敌人。是，而且如果你这个套路用的太多次的话，终究会被找到一些克制你的方式。啊、就不管是这一周对 Snake 还是上一周对 WE， 两盘其实在前期他们的换线都是怎么样嘛？我就问你，我中不中啊？很早，我中不中？哎，这边。但我还说看看跟乌兹这把对线的，他妈怎么没对线啊？就是要破处了，像上一盘是 UZ 这边被破了，而这一盘的话，看看。两枚上单，勾到先耗你一套血。怎么样？这个 W 细不细？问你们。一个1厘米跳跃，细不细？就是不坐在你人上，跳到边缘，白你不让你一我，然后再白你。刚才有坐上去吗？哇，这个有一个减速效果，细不细？打起来很伤啊。一级学 W 肯定学 W 啊，老子学 E 推线呢、啊，那他妈那肯定要学 W 啊，不学 W 不推线的嘛，二级都不学技能的，这叫什么高手？可能最多只能买一瓶红，甚至不能买，好像一瓶都没有买。不，新版本改了之后，好像是会给打野选手一些挽尊的机会。哦，新版本对。好，直接来。就是如果你被红 buff 打死了的话，你的 buff 其实还在。对。看到人过来干活，赶紧从你调过来。这干嘛的？都让开，都来吃我经验干嘛呢？现在那个四人突对找到的一个面对 OMG 的一种策略吧，策略都别玩。很早以前我们的 LPL 乌兹脸笑烂了，一个人上路吃经验跟没压力。在
上赛季早期或者说 S3 晚期就这种四人推他把上路脸都笑烂了，哥巴一个人吃经验，老子被虐不是很正常，万变不离其宗，没有一成不变就无敌的战术，总是要发生一些的变化，改良一下，这个好烦啊，这三个人在这边一个兵都吃不到，他们在这边断线，各种断线，然后让小兵来推这个塔。哎呦，这种策略 OMG 真的是头疼，这黄总还只有三，受不了了，闪现要上，但是这个我们总不懂那个时候，哦，刚刚是小鱼往下移动了一下，学到没，我交一个闪现，但是闪现有点短，逼出来 beast 的一个闪现，那还可以，我们智商高不高，打野的一个互换了，你说实话，你不要说假话，你我就问你们，我们智商高不高？这时候有点气了，因为这个确实玩的怎么样？很头疼，对方三个人也不推，就是让你吃不了线，哎，然后我这边把你线我们又各种在清你们的线吃经验。这种强行断线确实是有点不。想跟乌兹对线，想看对线，结果对线也没打，哎，快进一下吧，啊，这个应该就是慢慢玩了。毕竟是有个鱼叉，哎，但是这里，哎，这波灵妖没有闪，哎。上一把没有留住，我有闪的话只能说能逼出兰博一个闪现，对，因为他有惩戒，闪现过来其实也没杀不掉的，最多逼一个闪现入侵过来做一个视野，狮子狗这里弗兰朵还是那么清澈，你看弗兰朵哥巴十年没变化的，你看我都老了这么多了，弗兰朵为什么十年一点变化了没有啊，尽可能你看我现在都他妈脑逼灯了，都看到了要给兰博一些信号，这三个人很难杀，狮子狗两个三级，两个三级，我觉得应该可以放弃了，而且锤狮狗再往上，直接在塔下就可以了。其实这一波，好，没有用啊，没有用。强行耗点血量，明耀这边也是挺快的，小技巧。连中期就已经巧运营啊，运营前面就是运营。我们直接快到能不能对线？什么时候跟乌兹对线？我要跟乌兹对线，好来了。比较好抓的真的没有，因为你看要来了，应该要来了啊。上路的话有轮子脉已经到七级了，肯定是抓不掉的。我肯定要去弄他了呀。只要不交 E 技能也很难。所以狮子狗这边是出了一个寻灵。好，没弄他，完了，没弄。哎，怎么打起来了？两分，至少有两来了，出来了，来老君。这个还是在中路晃荡，现在他等待的就是一个，这就是神的基本功啊，一秒一刀，显然是没有给他，你看看，啊，我已经被压了十多刀了，哎，没有选择回武状态，这里要交易清兵了，我看他这个架势很有可能，哎呦交 了,、啊、交了来 了, 出 来, 了来了，看这波跳过来跳到了，哎，漂亮，这个网上网下来大招拉出来配合点燃兰博大招，哇，这波支援非常的漂亮，但是狮子狗也是交出自己的性命，兰博这里的状态稍微有点差，但是洪文变了以后还要跟来普攻，这波是两个打得非常的拼，那这样的话斯内克要付出，你们把别人送成这么肥，我怎么塞呀，虽然紧随兰博过来，但是这一波斯内克虽然说杀掉了小云，但是付出代价实在太沉重了，丢了呀，三个闪现一个治疗一个传送杀掉对方的小云，但是OMG 这个时候已经是找到了一个机会打出一波一换塔，而且他还有一个虚弱，说话说话，已经是找到了一个机会打出一波一换塔，而且拿了一条小龙，刚才春江哥也是很拼啊，看到自己也是一个红温状态的 Q，想要找个机会能不能跟皇子一换，但是后面风女赶过来，这个真的太拼了太拼了，这一波 OMG 在前期已经是把优势确立了起来，这一波很赚啊，嗯，三个人头加一条小龙，是的，没有比这更爽的事情，而且刀锋拿到了，这两个人喜欢滑，这两个人 A 谁呢，跟谁俩呢，跑跑得脱跑得脱，一个治疗啊，奎斯这边反而先交治疗，就是要打你，这个没道理啊，你进攻帮你下路完成了线杀，什么道理，逼的UZI 是开了一个大招赶紧往回走，太拼了，真的，这他的治疗没有拿去，我以为他会保护一下这边的风女，对，就是说当那个血量有点偏低了，哦呦，申江哥这波要被抓了，哦，再卖是的，过来大哥这边没有闪现跟不上了， Q 技能还没有好， E 技能，但这边小兵有点多，感觉这两个人有点亏，变红了变红了，金拉过来，我，哦，这波还怎么样过来，感觉哎，这里小云也过来，皇子配合小云怎么样，皇子上的有点，怎么输的，这能输的，对，这波差一点点大招，如果这个大招放出来的话，这为什么能输啊，状态过来，哎，满血满蓝，老子看看谁犯罪了，再把他妈这把怎么输了，在上路
打了一波零换二，这波很可惜，林耀的大招并没有放出来。大哥也是被谁当你菜眼呢？问你话呢？还好有一个风。不是你就说小炮出了一个石子稿，出了一个这个贪婪之刃，就敢这样打，真的是。你也不看看他是谁，米勒老师，他就是大种马呀，他是种马羊儿啊。确实让风女跟悠哉这个治疗变得有一点点尴尬，有时候对不对？风也救不下来，他得敢这样打，因为他种啊。直接秒掉了。哎呦，这个勾到了影子，过来，绕过来，这波，这波两个人都没闪，直接杀谁？孔纳那个风女，风女哥大招放的非常不错，小炮跳过来，你们人呢？嘿，你们人呢？直接是框到两个人，比斯这里可能也要殒命了，勾到一个罗，想换但是没有机会，巴卡过来，但是小鱼也紧随其后，这波应该是打不起来了。大哥也是被各种风女，哎，又要抓这边的风女吗？还好有一个风。不是你就说小炮出了一个石子稿，出了一个这个贪婪之刃，就敢这样打，真的是挺吓人的。打的也是，而且他这个一技能确实让风女跟悠哉这个治疗变得有一点点尴尬。有时候你放了也救不下来，你不放嘛，他又被一个小爆发直接给秒掉了。你这勾不到 A 了。这波两个人都没有闪现，看先杀谁？口袋那个风女，风女哥大招放的非常不错。你们人呢？我就问一句，你们人呢？一 Q 二连，比如可能是闪现。好，那这波不看了，被队友挨了。锤石，你怎么死的？直接是框到两个人，比斯这里可能也要殒命了。勾到一个罗，想换但是没有机会，巴卡过来，但是小鱼也紧随其后，这波应该是打不起来了。两边上中下路一直在，这能吃到的艾拉，你这鱼能吃的啊？艾拉，你坐旁边来吧，来吧，来坐过来，你这鱼你能吃的？下路的 OMG 也是拿到了一些优势，小炮感觉是有点杀红眼了。对呀，这波上路跟亚招的，他这波先赶紧补一下自己的装备，吸啊吸，妈十分钟开始吸队友红 buff 了，你就吸吧。你干嘛呢？啊，悠哉已经出了武器了，那小炮应该也快了。小炮跟悠哉的装备应该是差不多的。嗯，这两盘 ADC 之间确实是发挥的不相伯仲。对，这两盘真的是 ADC 的一个较量，上一盘也是打到后期也是非常的完美。嗯，这两盘 ADC 之间确实是发挥的不相伯仲。对，这两盘真的是 ADC 的一个较量。没，上一盘也是打到后期也是有一个一v一的一个镜头，非常的精彩。哎，这时候小炮要跳过来的话就要黑，因为风女就在旁边。经验升到十级。嗯。现在 OMG， 对，现在 OMG 局面上是有一点领先的，这意思怎么样？但是在下一条小龙的时候，兰博的装备依然是非常的。非常的可怕。小鱼人这边想配合过来包一下吗？但这里人还是稍稍有点多。一波小鱼人有点冲动了，大招空了，这边直接跳小鱼人，一技能绑到小鱼之后，但是这边输出很高，直接先杀了锤石啊！兰博支援过来一个大招，非常的完美，配合让我吃小炮打到两个人头之后，小炮跑什么？跑什么？掉了，闪现过来说话。小鱼人跳走之后，锤石这边应该还有跳，没蓝了吗？这边巴卡闪现过来，好像没有取得特别好的效果。闪现过来用一个 Q 技能是这个大哎等了，这样的话到了十六分钟，经济上面 OMG 还是小有领先的，因为有两个防御卡的领先。这个小炮死了， OMG 四个人过来就是治你的，全是人啊！这个真的是各种减速大招咬中了，大招哎等了，哎呀，空中被咬下来了，还好空中被咬下来了，千钧一发之际还是没有让小炮乘着灯笼飞走。那个局，刚那个场面我有点错觉，就感觉那个不怕，要做那个的话被。现在这盘也是有发展成，还是两边 AD 的一个后期较量。是，两边 AD 依然非常肥，而且两个人 AD 都是很喜欢秀的，都是不服对方的。我不服，说的有点火药味浓。但我不知道他服不服我，我算是不服啊。两个人都想，我不服自己。你看刚才那一波，最后刚才上一盘最后一波，那个小炮直接闪现过来跟，跟就啥也不说，我就跟你们 ADC 单挑了。对，你是世界第一 AD 嘛，然后我就是不服，就这种感觉。对，你是世界第一 AD 嘛，然后我就是不服，就这种。ADC 单挑了。对。你是世界第一 AD 嘛，然后我就是不服，就这种感觉。
这个好看啊，这个比赛。就是我们要营造一点气氛。哎哦、这个有点黑了、啊。黄子。有五星的，有五星的，这波直接控制。辛扎的 QE 呢？完了，这波辛扎致命。这个时候的乌兹是什么？至尊版的乌兹，你懂吗？觉得我自己一个 QE 会把这个皇子推开兰博的大招范围，但是也没有必要不放啊。这一波的话，辛扎一个失误，浪费了一个很好的机会。嗯，反而兰博这波没有大招了，下一波打团的话，话语权就少了很多。对。啊，刀妹这边三项已出了。而兰博也是做出了自己的大面具加法穿鞋。哇，刀妹这个装备，我有一种不好的预感。腹肌斗篷啊！哎，这里看，狮子狗没大招，要强行打一套，这边直接点灯笼回来，轮子拉开大招，鲨鱼是咬到了一个 Ella， 但是彼此这里要往后撤，睁眼，哎，又差一个睁眼。啊、好，这大哥这个睁眼差的，三个睁眼，对，这个睁眼要了命啊！哎，这一波兰博主要是没大招。狮子狗是有大招的，对，这个就刚才那一发抓皇子大招。哎呦，这无状态，吓我一跳！我说你要干什么 ？QE 遇到了一个最远距离的罗，肯定是上不了的。嗯。现在王帝刀妹在找机会，想绕一下吗？挺想。刀妹两个人全是麦的，反正装备出完之后，小云的装备接近圆满了，就差一个。刚才要命的这。小云这里，哎呦，大招如果中的话，冲一下中了。这波不是谁养的爹啊？怎么 Q 老子要死了？像 W 的一个效果。这是什么？这鬼叔 W 加点燃。哎，这里林耀很聪明啊，利用兰博做了一个位移，但是兰博这个大招放的非常不错，不过有风景的回血倒是构成不了太大的威胁。你的这个大招完美克制。哎，来拉到右键，推死了。也是无奈苦笑，我这一波其实等于说我们亏了，两个人只是换掉对方一个兰博。其实有时候轮子妈这样的英雄被勾了，自己是有点无奈的，对，因为他本身有一个盾。这样的话，那个还是牢牢的把握住这个劣势，不让他扩大。哎，那个真言你不要了吗？哎，我这也没看到。他刚才就是因那个真言而死的，不会没看到吧？在路中间啊。我可能觉得先拍假眼，然后我再吃这个真眼，想的还是挺好的。哇，这一波拆眼是赚了不少钱啊！看到没有，有格子就买真眼，一个助攻的钱了。小花现在两件套，又开始要浪起来了。小心点，小心点，浪操作。现在辛德拉也是坐硕中亚，他现在确实需要一个这样的装备，因为现在刀妹的冲击力是辛德拉非常惧怕的。兰博在经过刚刚一波的话，也是做出了大面具的出炉。这一盘神枪哥的支援大招放的还是非常的 nice， 几个大招都是起到了很好的效果。感觉神枪哥的兰博只要就是队友之间能够默契配合上的话，问题是就没有问题。这个时候的小炮很变态的兄弟，他那个 E 是那个点燃效果，相当于跟神枪哥的那个 E 就是慢慢流血，一直点燃别人。这盘比较可惜的就是他没有一个打小龙的机会，他几波的大招其实都是被迫的去支援，没有一个主动展示自己团战优胜之处的地方。现在这一盘OMG最大的优势就是他们小龙控的非常的好，这个会让 Snake 这个阵容在这个时候非常的难受。他们觉得 Snake 觉得我们现在应该是控小龙去利用兰博大招优势的时候，但是你会发现现在没有小龙给他们打。哎 ，OMG 不给这个机会。嗯，还有30秒钟这个小龙刷新，这一波的话，其实 OMG 的几个人的装备已经好，先推桌。对，就靠排眼八家致富。哎，还传送过来、哎。我不给你拆这个真言。哎呦，这个大招打到了三个人。哇，这波兰博又是个被迫开大，皇子直接义无反顾的框到了三个人。小云收获一个双杀之后，还差一个狮子头，跑哪去了？哎、小炮这个跳要背锅呀，他踩着一个小鱼人的大，直接跑到自己队友堆里边，把自己这一盘也没法跑了，把自己队友三个人打起来了，这一波OMG是爆炸，直接拿大龙，而且这边还在吹，还有全体禁言5分钟，划算的，小鱼人监督你送他，对，哎，这三个，问题是就没有问题，而且是表现得非常亮眼的。我们之前取得了一波连胜，也是跟申阳哥的兰博有很大的关系。是，这一盘比较可惜的就是他没有一个打小龙的机会，他几波的大招其实都是被迫的去支援，没有一个主动展示自己团战优胜之处的地方。那个这个去利用刷新这一波的话，其实 OMG 的几个人的装备已经成型了。哦，这么多真眼，对，就靠排眼八家致富。
哎，还传送过来，我不给你拆这个真言。哎呦，这个大招打到了三个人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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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，这波兰博又是个被迫开大，王子直接义无反顾的框到了三个人。小云收获一个三双杀之后，还差一个狮子头，跑哪去了？哎、小炮这个跳要背锅呀，他踩着一个小云人的大，直接跑到自己队友堆里边，把自己神了。嗯，我们来看一下刚才这波的回放，小炮到底是怎么、哎、打到了自己三个队友？这皇子一个，而且刀妹传送的这个位置正好。就你们三个起来的落地的这个点，就是我冲脸的这个时刻。小鱼人没大招了，小鱼没大，下波准备打小鱼没大。才那下锤石还给了个灯笼。对，这一波我相信锤石应该是要。感谢一鱼百歪刚一起吃的火锅，感谢。再给一个暴击 boss。这样的话我们又可以推上塔了，现在局势非常的明朗。大哥还真是先出了穿个甲，这个有点复古啊。哎哎哎，吴章台这边想近身，反应真的好快啊，这个都能躲掉。但是吴章台这边第二个E直接被 Q1 冲脸之后大招直接是杀掉小鱼人，不能躲掉。哎，是飞龙亚对落地的一个逐渐的发力。我们来看一下刚才这波的回放，小炮到底是怎么、哎、打到了自己三个队友。我的天哪，到底是怎么、哎、打到了自己三个队友？我的天哪！这皇子一个，而且刀妹传送的这个位置正好，就你们三个起来的落地的这个点，就是我冲脸的这个时刻。被打死之后，小云一条二，也是杀掉对哥。大招要炉塔，看看这边灵药残血过来，一 Q 起来，兰博大招放的如何？哦，兰博已经没有大招了。皇子直接被打死之后，小云一条二。也是杀掉对方的锤石以及石子头。小鱼小炮这时候输出环境还不错，但是要注意一下对方的刀妹，只是治疗过来晕到了一个巴卡，拿到三杀之后、哎、小鱼这边还是有机会输出的，打得非常不错。第五杀来了，来来吗？来了吗？来吗？来了吗？操作你下来了。哎呀，这波小鱼有点自信，他如果最后一下再跳一下，很有可能拿到一个五杀。小鱼这波的输出已经是做得非常不错了，但是无奈对方的人太多了，大哥是复活起来，再次的晕到了小鱼，晕到了小炮。小炮刚才在跳的，感谢古法穿在一鱼是吃的火锅。但是距离拉开了，其实你只要把距离拉开，他就是有输出环境的。但刚才人确实是太多了，他也是操作你，没有注意他最后抢五杀没门儿。感觉他要拿五杀的感觉，一下 PA 就给 A 死了。对，感谢塞公 Joker 的魔法书，感谢老板。哇，这把大哥也是调整一下上一把不太好的一个状态。对，通过一个刀锋直接找回了。不会给他钩子杀了十九个吧？所以说最擅长的一个上单。哎、是。看追尾波团，那实在太顺了，感觉这个局势出什么都无所谓了。一勾没有中。啊，这边石头哥开大招想杀 UZ， 被捆到了。这边大招推了，哎，这个蓝巴大招伤害还是打得不错，直接操作你。但是这边要注意无状态是大哥的切入啊，小炮没有办法挡住对方双前排的切入。这里的蓝波已经是问中之鳖，这时候大哥应该是可以收到这个蓝波，吹下整场比赛了。对，没有必要追了，但是杀红眼了。对，这个时候只有风女一个人是冷静的。哎，减速挂到了，那这样的话拖延了一些时间，但是感觉还是要过来，还是要找我没。这个有大龙 buff， 这个炮车太厉害了，应该是直接就一波了。嗯，那么最终 OMG 和 Snake 的比赛是战成了1-1平，节奏找我，我看到了，刚没看到。